很多人不知道海螺哪里能吃，哪里不能吃啊！今天我来教你们。不锈钢大家先轻轻的旋转2周半。首先壳是不能吃的，下面啊这是海螺的黄，不是它的粑粑。海螺黄软糯香甜，非常好吃的。我们先把它放到一边。这里啊是海螺的苦胆，这里是海螺的过滤器。这一块通常都吃不来，把它轻轻的抠掉，比较苦啊那一块。这里是海螺的肝脏，吃多了容易头晕，轻轻的掐一个口，像挤豆豆一样把它挤出来。剩下的海螺头就非常好吃了。为了方便大家使用啊，我们都把它切开腌制，做成这种1斤30到36个左右的开袋即食小零食。喜欢的看一下。